近日，胡歌为时尚杂志拍摄了一组封面大片，沧桑胡和倜傥胡一起登上了封面。在胡歌的实力演绎上，两种不同的形象各有味道。照片中，胡歌叼起烟斗点烟的动作真是分分钟帅到一批迷妹。拿伞遮住大半部分脸的胡歌，仅仅用那一撮络腮胡就成功俘获了小编的心。再配合忧郁的眼神，哎呀，小编的心脏啊！前些时间，胡歌大学毕业照遭到曝光，照片中他嘟着嘴呆萌呆萌的，让小编不得不感叹，胡歌怎么样都是帅的呀。伴随着点点滴滴冲击我心灵，我不相信你不是故意。